你的伴侣只是皱了一下眉，你的内心就立刻拉响了最高警报。你确信这是危险信号，但你确定吗？如果让你感到窒息的不是眼前的这个人，而是你过去的阴影呢？错误的判断危险信号和创伤按钮，是我们在感情中最常犯的致命错误。今天，我将给你一副清醒的眼睛，让你看清真相。你所感受到的警报，究竟是对方真实发出的危险信号，还是你内心深处的创伤按钮被按响了？错误的判断这两者，可能会让你推开一个很好的人，或者让你留在一段本该离开的关系里。